另外，新北市长朱立伦也视察了位于板桥英士路和志乐路口的板桥国民运动中心的新建工程。由于这个各项的设施都接近了快要完工，所以他很希望呢，在农历年节过后就能够来进行试营运。位于板桥英士路和志乐路口的板桥国民运动中心新建工程，总经费大约有新台币7亿7548万多元，规划了地上五楼、地下三楼建物，其中规划设施有50公尺的游泳池和 SPA 区，还有综合球场及健身教室、羽球、壁球和攀岩场等设施。这座运修中心也是新北市即将完工启用的第七座运动中心。六月的时间，把这些所有的细节通通整理好，确定好，正好过年嘛，是2月18号开始过年，那么过完年之后就可以把它开幕了啊。目前板桥运动中心预计会在2月15号完工。朱立伦市长也表示，希望在过完农历年之后的3月份可以来进行试营运，同时要把周边的动线做好，让行人走入顺畅。试营运的时候就可以给民众一个好的运动环境。中嘉新北新闻板桥采访报道。